USB 便携式桌面风扇，柔和舒适风感，静享清凉夏日，输出风力，均匀有力，全新降噪技术，开启不扰人。USB 供电接口，支持多种设备供电。小小的身材，放置不占地，安静微风，给你一个好睡眠。极简外观设计，高颜值，放置在哪儿都很搭。凉风徐徐不断，可上下旋转调整，平滑无棱角，网格保护罩，自然风般舒适，让夏日不再闷热。